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爱健康频道。本期节目的内容是每天按摩小拇指50次，坚持一段时间，腰不疼，腿不酸了，连头发也乌亮了，不用去染发。人到中年，90%以上的人都有睡不好、易醒的问题，尤其是女性，一会热，一会冷，以为得了什么怪病，实际是进入了更年期。烘热盗汗、月经不调等更年期症状，加重了女性睡眠问题。这些问题逐渐积累，人会迅速走向衰老，与肾也有着很大的关系。真的有这么神奇？其实这集中涉及到我们中医上很重要的穴位肾穴和命门。俗话说十指连心，盖是五脏相连，不同的指头是与不同的脏器相对应的。大拇指对应的是脾经，食指对应的是肝经，中指对应的是心经，无名指对应的是肺经，小指对应的是肾经。所以养成按摩手指的习惯，就等于是加强肾功能。肾功能加强了，白发自然也就变成乌黑的秀发。按摩方法是按摩位于手掌侧小指第一指节的肾穴，第二指节的命门，轻轻按一下，松一下手后再按第二下，如此做下去，每天坚持50次左右就可以。按摩时不要用力过度或长时间按压，正确的按摩方法应该是按一下松一下的进行。没事时一边看电视一边自己按摩，一点都不费事。注意从指尖往手掌看，肾穴位于手掌侧小指第一指节，命门穴位于手掌侧小指第二指节，见下图。这个方法可以试试，没事看电视、坐公交等等时都可以做。一、大拇指。大拇指上有三个相连接的穴道，分别是明眼、凤眼、大红骨。明眼、凤眼能够改善眼睛疲劳和急性结膜炎，大红骨则可改善一切有关眼睛的症状。平时眼睛容易疲劳的人，每天要刺激这三个穴道2次。我们用另外一只手的拇指和食指夹住，然后再用拇指的指甲分别对明眼、凤眼、大红骨这三个穴位进行刺激，只要稍微感觉到疼痛的力气来按摩就好了。这是项简单的按摩方法，当工作的休息时间或是等车的空档，任何时间均可自行操作。眼睛疲劳往往不容易入睡的人，如果是与上述的刺激来消除眼睛的疲劳，便可轻易入睡。以上的方法还可以抑制老人的白内障。二、食指。食指对应人体的器官是胃肠消化器官，如果女性在按食指出现疼痛的感觉，则说明这些脏器出现了异常，如果疼得受不了，则应该及时去医院进行诊治。虽然在按压它的时候会出现疼痛感，但它会对这些部位进行反刺激，从而达到保护脏器的作用和缓解胃痛健肠的作用。三、中指。中指对应人体心包经，晕车一般是心包经不好，因此在上车前几分钟或有晕车情况时，可以刮刮中指。此外，睡眠不好的人也是心包经的问题，也可经常做些动物。四、无名指。无名指对应人体三焦经，所以经常偏头痛、肩颈痛的人，说明气血运行不好，可以刮刮无名指。上面提到了按摩小指可以白发变黑发，除此之外，小肠吸收不好的人也可以通过刮刮小指来改善。小拇指藏着巨大的秘密，
无论是失眠还是深睡，这些问题动动小拇指都能得到缓解。五指之中最不起眼的似乎是小拇指，但事实上每根手指都单属一条阴经或阳经，唯有小拇指内走心经，外走小肠经，阴阳兼备。别看它弱小，其实潜藏巨大能量。小指关联心肾，主后头痛，心肾的问题就由小指管。小指对心肾子宫睾丸关系密切。一、强心防癌。心脏是人体五脏六腑中唯一一个不生癌症的脏腑，但所有的癌症都与心脏有关。美国一位科学家研究发现，心脏能够分泌一种救命的荷尔蒙激素，它可以在24小时内杀光 95% 以上的癌细胞，而且对其他绝症也有极好的疗效。而当人处在痛苦、担忧、抑郁等消极状态时，心脏几乎完全停止分泌这种激素物质。按摩小指使人心情愉快，促使人的心脏分泌丰沛荷尔蒙，因此保养好心脏及调养好心情可以防治一切癌症。二、补肾。二附院中医科主任中医师李维旭介绍，右小指通肾结二阴，左小指通膀胱，而且还通肺、通胃、通肾，因此按摩小拇指一定程度上可以起到强肾作用。小指如果色泽苍白、有白斑甚至干枯，就提示肾气亏虚，而这是大家常忽视的，大多以为出虚汗、心郁低才算肾虚，而那时候已经严重了。三、预防老花眼。小指外侧基部有一个对治疗眼睛老化及眼球结膜生意很有效的穴径，叫做老眼点。如果老年人早晚用拇指及食指捏住小指基部，就可以防治白内障、老花眼等。四、缓解前列腺炎症。患有前列腺肥大症的老年人发作时小便不畅甚至闭尿，此时用左手捏右手小拇指关节，用右手捏左手小拇指关节，不但小便通畅，而且残留尿也大大减少。五、防治白发。按摩小拇指可以强肾，中医认为肾者其华在发，头发的生机根源于肾气，肾有无活力，最直接的表现就是看头发，头发长得好，说明肾功能不错，肾好，头发就乌黑旺密，因此经常按摩小拇指可以改善症状。动动小指补肾安神，有一套超简单的小功法，只需动动小拇指养心又安神，还能补肾，帮助快速入睡。躺在床上，双臂与肩齐平伸直成180度，双手握掌，然后伸出小指，做一收一放的动作，其余手指保持紧握状态，每一次收放动作做到位，做到100下，坚持做完。为什么这么简单一个动作就能助眼？因为小拇指上的经络主心，在一定时间内不断活动小拇指，就相当于拉伸按摩心脉，有养心安神的作用。没想到吧，咱们的小拇指竟然藏着如此神奇的大秘密。每天50下，从此和补肾药、安眠药、染发剂说再见。今天的内容到此结束，喜欢的话请按订阅关注我们的频道，谢谢大家收看，再见。